多谢林姑娘，你身上怎么会一直带着解眼镜蛇毒的解药啊？叫你吃你就吃，哪来这么多问题？再不吃余毒也会致命，我也要吃1粒才行。刚刚喂你吸蛇毒，我嘴巴都有点麻了。林云熙说着，又从袖袋里拿出1粒一样的药丸服下了。看慕容琪还在犹豫，林云熙都无语了。齐公子，你快吃药吧，再不吃你真的会死。你现在是不是觉得整个右手有点麻，开始有点痛，还开始有点抖？慕容琪感受自己的右手臂，确实是他说的3种症状。多谢林姑娘的药，我现在就吃。慕容琪看了眼身旁的护卫，护卫给他拿了水，放心的吃了药，这才吃下去没多久，右手上的痛感就减缓了很多。林姑娘，你这解毒丸确实不错，我的右手开始有知觉了。是吧？没事就好，刚刚也谢谢世子救了我，我们算扯平了。林姑娘客气了，还是你的药救了我。好了，我们不要再谢来谢去的了，天色已晚，我们就先歇下吧。林云熙看向天儿和天三，叮嘱道：你们俩呢，轮流看着这火堆，别让它灭了，这样野兽不敢靠近。轮流睡吧，不用一直守着。是。又收到欠费短信，还好我最近发现了一个充话费的宝藏平台，就在抖音商城充值中心，充值秒到账，还有优惠券。现在点商城进充值中心或点评论区，能领取最高4元话费券，大家也快去试试吧。安排好了一切之后，林云熙进入天儿给他搭的帐篷。慕容琪的帐篷也早就搭好了，他的帐篷离林云熙的有1丈远。慕容琪一直偷偷地盯着他的帐篷看，不愿意移开眼。第2日一大早，林云熙最先起来，他到河边洗漱过后，开始在火堆旁捣鼓着什么东西。天二和天三听到他的动静也都醒了，他们陆陆续续的来到河边洗漱了一番后，天三就跳到他的跟前，开心的笑起来。主子，今早我们吃烤玉米。天三才说话，慕容琪也醒了，急匆匆的就来到了火堆前，好奇的看着。今日的早膳是什么呀？今早啊，咱们吃烤红薯和烤玉米。红薯、玉米是什么东西啊？这2样都是粮食，你吃了就知道了。李云熙拿了一个红薯，在手里吹了吹，示范给慕容琪主仆2人看如何吃。慕容琪咬下手中的红薯时都惊呆了，这红薯软糯香甜，入口即化，味道特别的好。世上怎么会有如此粮食？味道很独特，而且方便携带。听闻齐公子有不少产业，不知道你有没有粮食铺子？有啊，本世子粮食铺子还真不少。那我的粮食产出后，齐公子帮忙卖一些，我们可以合作，如何？你有种红薯？还有这玉米，来尝尝。反正都要推销粮食，一起推销得了。慕容琪接过林云熙的烤玉米，咬了一口之后，又是一个惊艳人的粮食。这玉米也是林姑娘种的？也是我种的，我现在种了不少。这次从金卫城回去，应该差不多可以收割了。我也不打算开那么多粮食铺子，如果世子想合作，可以考虑一下。这2种粮食产量很高。当然可以，这么好的粮食，肯定会为我的粮食铺子提升不少销售额呢。慕容琪想到自己能卖如此奇特而又高产的粮食，他心里甜滋滋的。不就是新增的新项目吗？为何自己如此高兴啊？行，那我们回到上京城再谈合作的事宜吧。现在先把金卫城的天花解决了。经过了昨天晚上的事情，林云熙发现这个齐公子没有那么针对他了，他也愿意慢慢和慕容琪打交道，这确实是好事儿。他日后粮食会越来越多，多一个朋友总比多一个敌人好，不是吗？他一边吃着手中的粮食，一边想着自己未来粮食产业能扩大，心里高兴。手上的黑灰不小心就弄上了脸上，慕容琪看到他脸上的黑灰像个小花猫一样，特别的可爱，不自觉伸手为他擦了擦。他这是在干嘛？一旁的天二和天三看到这一幕，他们连忙转过头。经过昨晚眼镜蛇一事，他们主子好像和这位世子相处起来不似以往火药味十足了，他们要如何向王爷交代呀？我的脸脏了，我去洗洗。他逃也似的跑到了河边，通过河水的倒影看到了自己脸上的黑灰，用手洗了洗。他这是害羞了。黎云熙定了定神，他自我安慰，慕容琪只是好意，应该没有什么企图吧，反正要一起进城的，不要表现出什么不一样的情绪就好。黎云熙看自己脸上没有了黑灰，回到了火堆旁，继续叮嘱。为了早点回家剪视频，我在瓜子二手车买了台特斯拉，才花了9万9买二手新能源。我推荐瓜子，瓜子最近上了几千台新能源源头车，全是从个人和批发商这些源头来的。瓜子超级品牌周，每台再补1万块，错过就亏大。瓜子二手新能源源头直供更省钱。2、3，你们多吃点，不然等一会儿上路了容易饿。好，主子也多吃点。一行人用完早膳之后，收拾好行囊，继续打马前行。
这边上京城，皇上驾到！慕容浩下了马，和士兵们纷纷跪下行礼。免礼，各位将士，今日你们就要出发赶往精卫城，那是离我们上京城很近的城市。为了避免天花在东胜国大肆传播，我们必须把精卫城的百姓守护好。大家有没有信心守护好精卫城，守护好我们东胜国？有，守护精卫城，守护东胜国。这次带你们出征的是我们东胜国的瑞王，也是朕的儿子。朕希望你们能好好辅佐他，打赢这场天花之战。朕在上京城等你们凯旋归来，先封瑞王为镇京大将军，所有事项都要听命于他，听到了没？遵命。好，朕也就不多说了，大军开拔，朕等着你们的好消息，等着大家凯旋平安归来。多谢皇上，皇上放心，我们定不辱使命，凯旋归来。远处宫墙上，荣贵妃一早就来了，她想送送她唯一的儿子，也不知道这一别还能不能再见到他了。宫门远处，一辆马车停在角落里，叶诗雨一大早就在这里等着了，她要来送她心心念念的八殿下。浩哥哥，你一定要平安归来。慕容浩骑着马，带着宫里的御医和10000名士兵，浩浩荡荡地离开了城门。他们径直向精卫城挺进。大军开拔2个时辰之后，慕容浩命大家原地休息用膳。此时天一求见，天一递给慕容浩一张字条，慕容浩认真地看了上面的内容，似有所思。他的丫头目前没事儿，这他就心安了。花子2手新能源，源头直供更省钱。这边，林云熙和慕容琦一行人来到了靠近精卫城的一个小镇。他们想要进镇上去找些吃的，结果来到小镇，发现这镇上所有店铺全都关着门，没有一家营业的。林云熙好奇地看了看街上，几乎没有行人。他突然就发现一个老汉。林云熙上前问道：“老伯，这镇上怎么门店全关了？”姑娘，你们是外地人吧？我们这个小镇靠近精卫城，现在那边闹天花病，我们这里的人都躲在家里不敢出来，更没人敢出来做买卖了。林云熙听了是这个脸儿，天花在古代那可是人人谈之色变的病，有人敢出来做生意才怪了。啊，这镇上是找不到吃的了，我们先找地方落脚吧，最好有和昨夜那样的地方，有小河最好。回主子，有的，属下带主子去。说完，天儿打马在前面，带着几人就往前走。不多时，就来到了一处有小河的大树底下。林云熙吩咐天二天三去林中打野鸡或者是野兔，他去河边看看能不能打到鱼。慕容琦也吩咐他的护卫去找干树枝生火，他陪着林云熙来到了小河边。林云熙在现代为学救援，学习过野外生存的技能，他观察着眼前的小河，最后得出结论，这河里有鱼，而且还不少呢。林云熙从袖袋里拿出了伸缩鱼竿，慕容琦安静地站在他的身后不远处，看到这一幕他都惊呆了。这女人的袖袋就和这个女人一样神秘，里面不知为何能装如此多奇奇怪怪的东西。就手机用久了难免卡顿，尤其拍照玩游戏的时候，那种等待实在影响心情，是时候考虑换台新机了。正好20号晚8点，淘宝官方双11正式开卖，买手机国补叠加优惠低至5折，最高24期免息呢。现在下单很快就能送到家，又快又轻松的就实现了追剧自由，买靠谱又划算的家电家装数码，我推荐天猫双11。慕容琦在身后突然开口：“林姑娘，你这袖袋里为何什么都有啊？”林云熙吓了一跳，他以为他身旁没人，结果这慕容琦竟然就站在他的身后。我出门总会带很多东西。看，现在想吃鱼就能钓鱼。就一会儿的功夫，鱼就上钩了。一拉，一条大约3斤重的鱼就被钓了上来。林云熙看他们人多，他勾鱼饵继续钓。一会儿功夫，他就钓上来6条鱼。林云熙想着再钓1条就差不多够了。林云熙静静地等着，慕容琦一直在他身后看着他，双眸里有不易察觉的情愫。就在这个时候，水面上的浮标动了，而且这一次力度特别大。林云熙大喜，以他的经验来说，这一次一定是一条大鱼。他开心地拉着鱼竿，发现这次的鱼很重，重的他的伸缩鱼竿都弯成了半弧。七公子，过来帮忙，这次是条大鱼。慕容琦听到他这话，急忙从他身后抱住。慕容琦的手一直扶着林云熙的手，直到2人把鱼都拉上了岸。慕容琦此时闻到林云熙身上那独有的兰花香，他的心再一次剧烈跳动。他能够听到自己如擂鼓般的心跳声。鱼上了岸，刚刚过于激动的林云熙没有注意到他被人环抱着。
此刻林云熙才发现俩人的动作竟是如此的亲密，他急忙挣开。此时天二和天三刚好就拿着打好的兔子和野鸡回来，看到俩人抱在一起，一脸的无奈。他们今早才刚刚送消息给王爷，现在又有这样的事情发生了，他们的主子难道要开始招桃花了？王爷地位不保啊！两名暗卫转过身，给主子平复乱象的空间。好尴尬，这尴尬的场景还被天二和天三看到了，他们不会把这些事儿都告诉慕容浩吧？也许人家是好意帮忙，没有其他意思。还是赶紧做饭吧，赶路要紧。林云熙自我安慰之后，叫来了天二和天三。二三，我钓上来了不少鱼，今日呢，我们做个全鱼宴吧。你们帮忙拿这些鱼到河边处理一下。是，我们这就去。林云熙又好奇地看了眼慕容琪的护卫。这位大哥，认识你一日了，你叫什么？我叫长风。长风，你帮忙上一下火吧，这样大家做饭会快一些。好。慕容琪看着几个人都在忙碌，林云熙没有吩咐事情给他做，他有点小失落。他刚刚急着帮忙拉鱼，不小心冒犯了他，他是生气了吗？林姑娘，我需要做什么吗？为了避免尴尬，林云熙还是假装找点事情给他做。你会处理兔肉和鸡肉吗？会，那我就处理兔肉和鸡肉吧。林云熙好奇，他印象里的皇族应该都是衣来伸手饭来张口的人，慕容浩会做这些粗活，是因为他常年带兵。慕容琪一个闲散世子也会吗？就手机用久了难免卡顿，尤其拍照、玩游戏的时候，那种等待实在影响心情，是时候考虑换台新机了。正好20号晚8点，淘宝官方双11正式开卖，买手机国补叠加优惠，低至5折，最高24期免息呢。现在下单很快就能送到家，又快又轻松的就实现了追剧自由，买靠谱又划算的家电家装数码，我推荐天猫双11。李公子，你确定你会处理这些肉？原来林姑娘这么小看我呀，我可是经常外出的，这些事情是经常做的。就是烤肉做菜，没姑娘你做的好事而已。那就好，那就有劳了。慕容琪卷起袖子，拿着兔肉和鸡肉到河边处理去了。人多力量大，很快他们几个人就处理好了食材。今日晌午呢，我们就吃鱼，其他的兔肉和鸡肉就先烤好，留着黄昏时吃，这样晚上就不需要那么麻烦了。大家没有意见吧？没有。好，那我就开始做饭了。水煮鱼、清蒸鲈鱼、红烧鲤鱼等等，他一口气就做了7、8个菜呢。几个人围着林云熙，看他认真做菜，真的是一种享受。想不到在野外还能够吃到如此丰盛的菜肴。此时，一个声音在一旁响起：“哇，这是什么味道？是老夫从来没有吃过的味道，真香啊！姑娘，这些鱼都是你做的？”林云熙也奇怪，这大树林里怎么就突然跳出来一个老人呢？林云熙看了看天二和天三，两人蓄势以待，准备下手。不用防着老夫，老夫就是一个蹭饭的老头，我吃完就走。林云熙一个眼神，天二天三就退下了。这位大爷，你从什么地方出来的？你这样出现有些吓人啊！你别管我从什么地方出来的，老夫今日饿惨了，你这鱼就分我点儿吧。啊！林云熙看他慈眉善目，满头银发，好似不像是什么坏人。想起现在电影里的剧情，说不定人家可是什么得道高人呢，这也就是多一双筷子的事儿。好，既然老人家想吃呢，就和我们一起吧。反正我煮了这么多，多一双筷子而已，不够的话我再去钓鱼。这鱼是你钓的？一条条钓上来的。好，如果一会儿不够，老夫给你弄鱼来，你负责做就行。林云熙看着木碟里的鱼，这么多还不够吃啊！他带着疑惑继续忙活。不一会儿的功夫，所有的鱼都做完了。林云熙招呼大家吃饭，几人都是身强力壮的男人，特别是这老人家，这吃饭的动作还当真是快得有些吓人了。林云熙还没吃几口，8个鱼菜就瞬间秒光。几人看了看吃得干干净净的碟子，又看了眼这老人家，都好奇他们这是遇到什么人了。我再去钓几条鱼吧，我好像还没吃饱。不用钓鱼，老夫来就行。只见他走到河边，运起内力，几人还没有看仔细，河里就升起了像喷泉一样的巨浪，随着巨浪翻滚，一堆鱼就随着巨浪跌落在了河边的草地上。这是什么神仙人物啊？这不就是武侠电影里的情节吗？在古代真有如此神力之人，武功竟然能如此霸道。我刚刚好像还没看清楚他是怎么做的，那些鱼就被他弄上岸来了。吃惊的不止林云熙，身旁的几位男士也是被这老人的举动惊呆在原地了。你们没有见过有人这样捉鱼的，都看傻了啊！老人家，
你想吃什么口味的鱼？本姑娘今日都给你做。就手机用久了难免卡顿，尤其拍照、玩游戏的时候，那种等待实在影响心情，是时候考虑换台新机了。正好天猫双11买手机国补叠加优惠低至5折，最高24期免息呢。现在下单很快就能送到家，又快又轻松的就实现了追剧自由。10月20日到11月14日，淘宝官方双11热卖中，买靠谱又划算的家电家装数码，我推荐天猫双11。刚刚所有的鱼都再来一遍，如果有其他口味的，都来一遍。好，马上就好。李云熙一脸惊喜，这样的神人定是要伺候好了。就算是他叫做20个菜，今日他也愿意。他吩咐天2和天3去河边处理鱼。慕容琪看了眼长风，示意他也去帮忙。他们处理出一条鱼，李云熙就做一条，老人家就在一旁等着。老人家，能否告诉我您的名号？看你做菜如此美味，告诉你吧，叫我骆老就行。骆老，那以后就叫你骆老。骆老这是要去哪儿呢？你们去哪里，我就去哪里。难道这骆老昨晚就跟着我们了？他怎么知道我们要去哪里？骆老知道我们要去哪儿？你们难道不是去精卫城？是，我们是去那儿。骆老也要去。老夫有亲戚在精卫城，要过去一趟。李云熙一边做着菜，一边和他聊着。不一会儿功夫，10个鱼菜就又做好了。这回几位年轻男士机灵了，他们二话不说，赶紧夹菜，生怕这些鱼又被这骆老给吃光了。李云熙看着这几位男士的吃相，他真的是很想笑，真是应了那句话，男人就是养不大的孩子，那抢菜的样子就是小孩子的行为。没一会儿，骆老放下了碗筷，一脸的满足。好久没吃到如此美味的饭菜了，这姑娘不错。骆老看了眼慕容琪，认真道：小子，我是你，我就把她娶回家好好供着，看她长得多好看，还会做一手好菜。慕容琪看了眼前的骆老，又看了看林云熙，只是淡淡的笑着，不回答他的话。这小子是不是傻的？和他说话不回答，过了这个村儿就没这个店儿喽。骆老，不要乱点鸳鸯谱，我和这位公子也是刚刚认识，只是认识而已。算了，你们年轻人的事情我管不着，不过你们要带我进城。难道骆老知道前面的情况？当然知道，现在精卫城只允许当地的百姓自由进入，外地的路引是进不去的。老夫不想麻烦，知道你们可以进城，所以就找你们啦。骆老怎么知道我能进城的？难道昨晚他就一直跟着我们呢？算了，这样的高人总有办法知道他的身份。林姑娘似乎很关照这位老人，能带走一个是一个吧。我们离精卫城还有多远？今日打马过去能到吗？回主子，不远了。如果是今早的速度，今晚黄昏就能到。行，现在外面都没有客栈和酒楼，我们吃饭也麻烦。我们今日下午就打马进城吧。西公子，可以吗？林云熙说着看向了慕容琪。行，我们就今日黄昏进城。骆老，那匹马给你，他们2人1匹马。还是这丫头关心老夫，不过不需要什么马，老夫应该比你们先到城门。骆老笑着，一个飞身就消失在了林中。几人开始收拾东西，准备好一切之后，纷纷打马前行。几人一路打马，走了大约2个多时辰之后，终于来到了精卫城的城门口。此时的精卫城还有百姓通行，看门的守卫都在一一查验百姓们的路引，只要是城中的百姓就可以放行。李云熙一行人下了马，排在百姓的队伍中。此时骆老看到他们，直接就加入了他们的队伍。这骆老果然厉害，我们骑马那么费劲才到达城门，这骆老难道是用真气飞过来的？骆老，你是怎么过来的？飞过来的？这就不用丫头管了，带老夫进城就行。骆老小声的回复，在城里他可是要隐藏实力。好，我们也是跟着这位公子进城的。排了一会儿，终于轮到他们几人了。录影拿出来。慕容琪递给他录影，守卫上下翻看，发现不是他们精卫城的，摇了摇头。这位公子，现在精卫城不允许其他城的人进入，你们请回吧。那这个腰牌能进吗？守卫接过，他还真是没有见过这样的腰牌。喂，你见过这样的腰牌吗？这人是什么身份？另一守卫也没有见过这样的黄金腰牌。这大名鼎鼎的皇家身份的腰牌，这2个守卫竟然没见过。要不你们叫知府大人过来，就知道我是谁了。2名守卫，你看看我，我看看你。他们在城门查验路引，一直查的都是老百姓的墓志录引，
最多也就是一些地方官员的同志录引。现在出现一块黄金腰牌，他们也不知这来人是谁，但是能用黄金做腰牌的人，想也知道这人是非富即贵。两人不敢怠慢，一人急冲冲地往城里面跑去，应该是去找知府大人去了。没多久，一位40多岁的男子急匆匆地向城门跑来，看了眼慕容琦手上的腰牌之后，立即就下跪行礼。下官李云海见过恭王世子。身后的守卫见状，他们也纷纷跟着跪下行礼。起来吧，本世子就是过来看看禁卫城的百姓。李大人，和我说一说现在城里的情况吧。李大人起身，一脸愁容地看着慕容琦。回世子，现在整个禁卫城很多百姓都得了天花，很多人需要救治。现在城中许多大夫都被传染，整座城都陷入瘫痪状态。下官如今也得想办法要如何救治百姓。城里的大夫很多都不敢出门，百姓被天花折磨得苦不堪言，不少百姓家里陆续有人死去。不过好消息是，今早下官收到朝廷送来的800里加急消息，皇上已经派了东御林军1万将士支援我们禁卫城，现在已经在路上了。东御林军？那不是慕容浩的军队吗？他难道也要过来？皇上会派自己的儿子过来？希望带兵的将军不是慕容浩。林云熙听着知府和慕容琦的对话，不过他不敢问，这个时候不开口是最好的。朝廷有人过来就好，我们这一行人也是过来帮忙的，我们都懂一些医术，知府大人能否安排一下？世子客气了，跟下官来吧。虽然现在满城的天花，但是府衙里还是可以安排世子一行人的。几人牵着马，一直跟着知府大人往府衙走。看了这么久的精彩视频，都有点饿了，给自己泡碗酸汤面也继续追。这我在抖音商城秒杀买了一些酸汤面，口味丰富，汤体醇厚，一桶不到5块钱。点商城即秒杀或点评论区，源头直供低价零食，都是平台趁双11谈到的好价，还有机会叠加双11消费，快去看看吧。一路上大街上没有什么人，现在的禁卫城可以说是人间炼狱，到处都是死气沉沉。李云熙从他的袖袋里拿出布制的口罩，递了2个给慕容琦。齐公子，天花是通过空气和接触传播的，这个口罩你要戴上，最好叫知府大人联系禁卫城的商家多做些口罩出来，这样能避免大面积的传播。慕容琦接过口罩，看到林云熙已经戴上了，并且分发给了他的2位侍卫骆老和长风，他也配合，自己也戴上。李大人，你也戴上吧，这个能避免天花的传播。你能否联系禁卫城的商家制作这样的口罩，这样百姓们能减少被天花传染。李知府看到他们都戴这个东西，他也接过来，有样学样的戴到了嘴巴上。下官这就去联系一下，不知如今还有没有商家愿意做这东西。现在百姓们都躲在家里不敢出门，下官尽量安排吧。不多时，一行人就到了府衙。李知府安排了一个院子给一行人，李云熙单独一间房，慕容琦单独一间，其他人都是合住在一起。才安顿下来，骆老就找到林云熙。丫头，多谢你们带老夫进城，老夫有事情要办，先走一步，后会有期。骆老，你这是去哪儿？林云熙还没有问完，骆老就没了身影。他也是很无奈，这高人就是高人哈，来无影去无踪的。林云熙也不再多想骆老的事儿了，还是赶紧去找慕容琦。如今他身份最高，林云熙能给他一些抗天花的建议，希望能够帮到禁卫城的百姓。他找到慕容琦的房间，敲了敲门。齐公子在吗？只见慕容琦换了一身宝蓝色的锦衣出来开门。林姑娘有何事？是不是饿了？我们是来治病救人的，怎么他搞得像旅游一样潇洒肆意？我们现在能不能去看看城里的情况？现在城门都没有封，这天花非常危险，会大规模传播，需要马上封城才可以，不然马上会传到其他州县。林云熙真的很担心这天花会大面积的传播，到时候传到京城就不好了。现在没有皇命，没有人能随便封城，我们只能救治百姓而已。林云熙此刻才发现自己的力量是如此的渺小。好吧，不封城也要赶紧去救治百姓吧。林云熙正要走，就被慕容琦拉住了手臂。你要出去救人，也要先把晚膳给用了，饿着肚子如何救人啊？林云熙看他拉着自己的手臂，抖了抖他的手，示意他放开。这男人这2日很奇怪，开始对他动手动脚的。林云熙好像没有做什么让他误会的事情吧。为了避免尴尬，他镇定地说道：行吧，那就先用晚膳吧，用完晚膳我们出去看看如何？好，本世子陪你出去看看。说完，慕容琦示意长风传晚膳，不一会儿功夫，真的就有晚膳传了上来。知府现在忙得焦头烂额的，他们现在一行人过来，还要招待他们。
李云熙自觉好像很过意不去，他赶紧闷头用晚膳，很快就用完了。两人用完了晚膳，李云熙就提着自己的药箱，戴好口罩，大步走出了府衙。慕容琦跟在他后面，不一会儿就来到了府衙广场前的疫病区。李知府在广场上焦急地指挥着什么。疫病区是2个大帐篷，李云熙进入帐篷看了看。最近追剧太上头了，一上头什么都忘了，天气降温都没来得及买厚衣服，还好有朋友救场，告诉我今年天猫双11期间服饰最低5折，10月20日到11月14日都能买，官方双11正在热卖中，买好看又划算的服饰，我推荐天猫双11。发现里面坐满了病人，有些人奄奄一息，有些人似乎是刚刚染上天花的，精气神还可以，大家都排着队等着每个帐篷里的一位大夫看诊。是的，一大堆人就等一位大夫，可见现在有勇气坐诊的大夫是多么的难能可贵。外面还陆陆续续有人进入帐篷等候，希望能够早点拿到药。李云熙看到这一幕，他心头堵得慌，这天花不知道要夺走多少人的生命。齐公子，这样是不行的，疫病区应该要分重病区和轻症区，这样才能对症下药，这样不分开传播速度更快。慕容琦同意他的看法，点了点头，但立刻就找来了李知府。李大人，本世子和这位女医者的建议是疫病区要分重病区和轻症区，这样好对症救治。李大人是不是应该分一下，这样本世子和这位女医者就可以直接参与救治了。好，下官这就去安排。李知府说完，立马就转身和一旁的衙役们吩咐着什么。齐公子，你有没有感觉这李大人是一个好官？林云熙看李知府满脸愁容，眼圈青黑，他应该是在为一城的百姓忧心，才会如此的憔悴。慕容琦没有回答，他只是点了点头。林姑娘，你没事吧？看到这样的情况，会不会被吓到？他担心他一个女孩看到如此悲惨的一幕受不住。还好，就是看到如此多人染病，心情有些起伏。放心吧，我会调整好自己的。等一会儿我去重病区看病。我和林姑娘都在重病区吧，看看有没有机会救下病重的人。好。没一会儿功夫，李知府就全部安排好了分病区的事项，两人一起进入了重病区的帐篷。齐公子，你有什么好方法吗？本公子之前看过一本医书，上面写着用患者身上的天花病毒烧制成粉末，然后通过口鼻吹入的方式放入患者体内，这样会有效果。林云熙知道这个治疗方案，这个方案在历史上也是有的，而且会有不错的效果。但是这个方案对有些患者来说也是非常危险的，有些人耐受不了天花病毒而快速死去。这方法就目前来说也算是一个好办法了。在林云熙找到真正天花的天敌牛痘之前，这个方法可以试一试。他点头同意了慕容琦的医治方法，但是同时也提出了自己的想法。齐公子，你和知府大人说，在城里去找生了牛痘病的牛，那个才是真正天花病毒的克星。牛身上的牛痘可以治疗天花，林姑娘确定吗？我确定，请相信我，那是天花的克星。林云熙的眼里充满了坚定，不知为何他信他。说完便出去找李知府了。不一会儿，慕容琦就又回来了，看到林云熙在给重病患者扎针开药，他上前看林云熙治疗。林姑娘，这又是什么方案？在找到牛痘之前，我先给他们提高免疫力，开点退热的药物给他们，还有尽量少让他们身上留下疤痕。慕容琦一直很相信林云熙的医术，他拿起林云熙写的医案还有药方开始研究起来。最近追剧太上头了，一上头什么都忘了，天气降温都没来得及买厚衣服，还好有朋友救场，告诉我今年天猫双11期间服饰最低5折，10月20日到11月14日都能买，官方双11正在热卖中，买好看又划算的服饰，我推荐天猫双11。慕容琦自学了很多年的医术，知道林云熙开的药方是能够缓解天花病症的好药方。林姑娘，我能用你的药方一起救病治人吗？当然可以，拿去便是。不过你自己也要小心，戴好口罩，摸过病人的手一定要记得清洗。听他关心自己，慕容琦心情美好，坐在林云熙身旁不远，开始为病人开药扎针。两人一忙就忙到了后半夜，病人是越来越多，他们都忘记了时间了。这边原本需要半夜才能到达精卫城的大军，在丫头到达的第2日晚上酉时就都到达了。慕容浩下了马，李知府赶忙就迎了上去。参见瑞王。起来吧。现在城里什么情况？回瑞王，现在城里缺医少药，大批百姓开始感染天花，情况不是很好。幸好朝廷派王爷过来了。本王带来的1万士兵可有地方安置？他们都带了帐篷，有块空地就行。回瑞王，下官已经安排好了，在衙门边上有一大块空地，可以安置1万名士兵。
本王还带了20名御医，他们不住帐篷，可有地方安置？下官已经征用了一家客栈，20名御医可以住下。很好，本王要2间挨着的独立院子，可有？2间？瑞王还带了其他人？怎么，你府衙里单独的2间独立院子都没有？慕容浩蹙眉，这精卫城可是东胜国第2大城，府衙应该不会小。回王爷，有的，下官准备好了。李知府此刻已经是冒了冷汗，看了眼身旁的护卫会议，一会儿马上回去府衙安排另外一间独立院子出来。昨日是不是有一位京城来的林姑娘已经进了城？昨日进城的林姑娘，李知府想了很久，好像没有什么印象。回王爷，下官好像没有印象有一位京城来的林姑娘。和恭王世子一起来的。李知府想了想，终于想起来了，那林姑娘还给他东西来着，还叫人做口罩。他这2日很忙，倒是忘了此事了。原来那姑娘姓林呐。下官想起来了，是有一位姑娘跟着恭王世子进城的，他们现在在重病区为重病患者诊治。她是京城来的神医，你们没有怠慢她吧？神医？那林姑娘到底是何方神圣？和恭王世子一起进城，现在瑞王还说她是神医，还好我没有得罪那姑娘，不然真不好交代。回殿下，她是和恭王世子进城的，下官怎敢怠慢她？下官已经安置她和恭王世子住一个独立院子，昨夜晚膳也安排好给他们了。他和恭王世子住一个院子？回王爷，现在府衙独立院子不多，下官就安排他们住下了。不过他们来到精卫城，一直都在重病区救治病人，都没回院子里住过。他们2人在哪儿？带本王去见他们。其他人把士兵安置好了。是，瑞王这边请，他们就在府衙前广场上的疫病区。很快，慕容浩在李知府的带领下来到了府衙门前的大广场。慕容浩和李知府纷纷下马。瑞王，恭王世子和林姑娘就在这帐篷里给百姓们看诊。你先下去忙吧，本王自己进去。为了早点回家剪视频，我在瓜子二手车买了台特斯拉，才花了9万9买2手新能源。我推荐瓜子，瓜子最近上了几千台新能源源头车，全是从个人和批发商这些源头来的。瓜子超级品牌周每台再补1万块，错过就亏大了。瓜子2手新能源源头职工更省钱。瑞王，您千金之躯还是不要进去吧，你还要统领士兵守护我们精卫城。眼前人是皇子，李知府自然是不敢怠慢，万一他进去染上了天花，他要如何向皇上交代啊？李知府，你先退下。这是命令，李知府无奈，他也没办法，只能是退下，先去忙其他的事情了。慕容浩走进了重症帐篷，他终于见到他心心念念的女人了。帐篷里乌烟瘴气，里面东倒西歪的躺着许多病患，个个脸上都开始冒着脓包，看上去令人震惊。但他的丫头并不嫌弃这些病人，一直为他们扎针开药。他一直看着林云熙，突然他发现丫头坐在凳子上开始摇晃，最后就直接趴在了桌子上。一旁的慕容琪看到，上前去推了推林云熙，见他没有反应，慕容琪把他打横抱起，急冲冲的就往帐篷门跑过来。丫头怎么了？他大步上前，把林云熙从慕容琪的手上夺了过来。皇兄，你来了。慕容浩没有回答他的问题。天一，找李知府过来，还要找御医过来。是。李知府并没有走远，天一很快就将他请了过来。瑞王，林姑娘怎么了？你给本王的院子在哪儿？现在带本王去，快！瑞王这边请。慕容浩抱着林云熙，急冲冲的就跟着李知府往府衙赶。丫头，你不要有事，本王来了，你不要有事。很快，一行人就到了府衙慕容浩要入住的院子。除了御医，其他人不得入内。八皇兄，现在御医还来，让臣弟先给林姑娘看看吧。御医来了，臣弟再走。慕容浩想了片刻，御医从客栈过来，应该还要一会儿，先让慕容琪给林云熙看看也好。恭王世子进来吧，其他人就先回。瓜子2手新能源，源头职工更省钱。慕容浩直接把林云熙放在了自己的床榻上，慕容琪跟在慕容浩后面，看着他焦急的步伐和轻柔的动作，似乎想着什么。你赶紧给林姑娘看看。说完，慕容浩从自己腰间拿出一方帕子，盖在林云熙的手腕处。这是怕我摸到林姑娘的手？慕容琪也不介意，赶紧为林云熙把脉。把了脉之后，慕容琪起身，缓缓地说道：皇兄，林姑娘昨日到现在低迷未进，应该是饿和累晕过去了，让她好好歇息就没事的。低迷未进？她是来救人的，你们竟然让她低迷未进！这丫头又不吃饭救人，她为何如此不爱惜自己的身子？皇兄，你也看到了，现在病人如此之多，我们所有人都是低迷未进，林姑娘应该也是救人心切。她这2日气血不佳，我开个方子给她吧。皇兄一会儿也可以让御医们给她看看。好。慕容浩看了眼身旁的天一，天一马上就送来了纸笔，交给了慕容琪。
慕容奇写好了方子，交给了慕容浩。他好奇地说道：“皇兄为何如此关心林姑娘？她救过本王，医术了得，本王不希望她有事。”原来如此啊，林姑娘确实救过不少人，是个心地善良的姑娘。她是个好大夫。看着躺在榻上的人儿，慕容浩的眼神慢慢的变得温柔下来。他其实很担心林云熙会不会被传染天花，他最终还是问出了口：“她会不会得了天花？”剪视频太投入，又过了吃饭的时间，还好我趁抖音商城双11好物节囤了好多三太子蟹黄面，鲜香入味，酥脆可口。同款点商城或点评论区就能买，有大额的消费券，人人可抢至高能领到1000元券包，买解馋小零食，现在囤更划算。臣弟诊断不出来，天花感染会出疱疹，还会发热，只有这些症状出现才会确定，现在是无法诊断出来的。皇兄可以问问太医，或许太医们有办法提前诊断出来。皇帝也一日低迷未尽了，你回去好好歇息。重症区本王会派人过去守着，你就先退下吧。臣弟想等林姑娘醒来再走。不用了，一会儿本王还会叫太医过来，你先退下吧。慕容奇了解这皇兄的性子，听得出来他是在赶人，也就只好退下了。丫头，你不要有事，本王在你身边，你不要有事。天花，慕容浩见过。慕容浩常年驻守边关，天花是各国为打击对方军队实力使用的一种病菌武器。天花的可怕，他只晓得一清二楚。慕容浩现在只希望他的丫头不会染上天花，那病太可怕了，让人生不如死。不多时，2名御医就到了慕容浩的住处。御医给林云熙诊断之后，得出了和慕容奇一样的结果。回瑞王，这位姑娘晕倒是劳累所致，再加上她应该有近2日低迷未尽，所以才导致昏迷不醒。让她好好休息便好，可以让这位姑娘喝点糖水，外加调养她的气血方子，就能很快好起来。这位姑娘之前在重症区看过诊，她会不会感染了天花？回瑞王，天花目前老夫是诊不出来的，除非她已有天花的病症，才能确定，恕老夫无能。还是和慕容奇诊断的结果一样。慕容浩无奈，让御医们看了看慕容奇给他的方子。你们看看这个方子，可是补气血的方子。2位御医仔细的看过方子，这确实是很好的补气血的方子。他恭敬回复：回瑞王，这是很好的补气血的方子，这位姑娘用一段时日会好起来的。行，你们都退下吧。是，老臣告退。